今天因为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，我们教会大概是1年有4次有受祭的聚会，大概3个月有1次。那今天有14位弟兄姊妹受洗，也有很多的亲戚朋友来。那我相信很多的已经受洗的弟兄姊妹，我要希望跟大家提醒一下，我们今天到底受洗是什么意思？到底圣经里面有讲到这方面的事情吗？神为什么这么重视这个受洗？所以今天要跟大家一起分享来这个新造的人，我们都是新造的人。那什么叫新造的人呢？难道我们受洗完了以后，所有的糖尿病、高血压、掉头发都没有了吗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那今天我就跟大家来分享这个圣经，到底为什么我们是新造的？我们一起来读经，看下一章。我们只有1节的圣经，大家一起来读。哥林多后书5章17节，我们一起来读来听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哥林多后书，哥林多这个地方就是现在的希腊的雅典附近，这个地方现在还存在。在2000年前，保罗写一封书信给哥林多教会，他前后一共写了2封，一封叫前书，一封叫后书，这是第2封的书信。哥林多这个教会很特别，因为在那个时候，在希腊雅典那个时候是它的帝国最强盛的时候，雅典就好像现在的纽约一样，这么的昌盛，这么的热闹。所以那边的教会的弟兄姊妹有个特别的一个光景，这个教会里面每个知识都非常丰富，但是他们对神的认识不是这么清楚。他们的恩赐也很丰富，每个人都能讲、能唱、能读，但是他们对神的爱不认识。所以保罗写了2封的书信，前后书信给这个哥林多教会，告诉他们到底基督是什么，到底为什么我们要受尽归给神。所以哥林多前书大部分讲到爱，哥林多前书有一卷书叫做《哥林多前书》13章，大家知道这个爱的大章，诗歌也在唱。如果我能讲外国的语言，我能够明白天上的奥秘，但是我没有爱，就像什么小的螺，明的吧？但是基督徒不是只停在爱的里面，世界上所有宗教都在讲爱，世界上所有宗教都在讲爱，所以基督教不是停在爱的地方。爱是个入门的起处，它不是到永远的问题。永远的问题是根据神的审判来说。所以我们从爱出发，让爱介绍给不认识神的人，让他们进到这个爱的家族里面，我们再培训他们了解、认识神。因为神除了爱，神要告诉我们他是公义的。因为有审判，所以我们才信主以后，我们才愿意将这个福音传给我们家里人。所以为什么福音是个好消息？因为你知道这个消息，你就可以在耶稣基督里是个新造的人。所以哥林多后书就主要是讲到我们新造的生命有什么的特别。所以今天刚刚读了哥林多后书的15章第5章17节，我们一起再来读一遍，好不好？来，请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所以问题是要在基督里，他才能够成为什么？新造的人。如果你不在基督里，你就不是新造的人。旧事的吧，都已过。下面一句话很重要，都什么？变成新的人。这个“变”这个字很有意思，“变”这个字是突然之间的，你同意我讲吗？突然之间，我们读书不可能昨天考45名，今天突然之间变成第1名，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，因为那个需要努力。但是在基督里，这突然之间的，
今天你受洗，接受主，你在基督里，神说你是突然之间变成什么新造，这很重要的概念。所以很多基督徒信了主以后，他还留在旧造的里面，他都看到自己的缺点啊，我这个不行，那个不行。我们没有一个人是完全的，我们都有缺点。你在某一方面可能是很特别，你是专家，但是在相对在另外一方面，你就是一个学生。像我在医学，可能我是专家，但是我在电脑我就是学生。可能我是运动，我是个专家，但我穿衣服就是一个学生。所以每天早上我太太就要帮我准备。要穿什么，带什么领带？我现在慢慢学乖了以后啊，我都问他，我今天穿什么？那他就会告诉你。以前都不知道，自作聪明，就穿了以后就发现说，这个不行，这个看起来不好看。我发现这个每一件事情，就我太太做每一件事情都很忠心。我昨天晚上啊，我录音下来看那个这个《天生赢家》，你们看过这个电视影集啊？有 John Washington， 他在德州，这个现在是美国最大的球队，每一次聚会大概4万多人。他的聚会的地方就是以前火箭队，现在是林书豪在那边打球，火箭队的练习场主场。火箭队后来买了一个新的地方，他将旧的这个 stadium 这个大体育馆买下来。这个昨天呢 ，John Washington， 神透过 John Washington 对我说话。说什么话呢？以前呢，我每天早上穿衣服的时候啊，我还是有点怪怪的。为什么我穿衣服怎么要指三道四的，对不对？我就是喜欢这样子，你有意见吗？但是，昨天John Austin就讲，John Austin他说他从来没有想到他是一个讲员，这个教会是他父亲建立。他做什么事情呢？他是做幕后的录音。他是做幕后的录音，做了多少年呢？做了17年。但是他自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：“我非常忠心的做这件事情。既然要录音，他每一个角度、每一个风景都要抓得很好，你呢都是用最美的献给大家。这是他忠心的地方。所以他父亲每次上讲台讲道的时候。”他父亲喜欢穿的颜色很花，所以他讲得很幽默。他说：“大家都知道我父亲的品味到了什么程度。”所以4万多人哄堂大笑。所以他觉得他应该忠心。所以为了让他父亲在讲台上的灯光打下去，让人家看起来很和谐，所以他每天早上给他父亲准备衣服、西装、领带、鞋子。我们都不喜欢人家帮你准备，我们都常常说，我都不要你服侍我，我们都觉得自己很厉害，我们都觉得自己很行，我们都觉得我们天生的生命就是我觉得很厉害。但是神告诉我们说，你在某一方面可能很厉害，但是你在某一方面就是学生，阿门吗？阿门。所以我们都要学习。所以他替他的爸爸准备了17年，他觉得这个工作他做得很忠心。所以很多人以为说我在讲道的时候啊，这个拿我太太来开玩笑，对不对？你们有所不知道，我总不能拿你开玩笑，我总不能拿张某开玩笑。他跟我是一体的，我不开玩笑，开什么玩笑？讲道是个很严肃的题目。如果不能有相对的生活上的故事加进去，那个道就是死的，阿门吗？所以真理必须要有什么道路，阿门吗？才能有生命。真理如果没有道路，那个真理就是哲学。如果真理没有道路，这个真理就是哲学。多少人在教会讲哲学，生命不会有进步，神不会与你同在。所以有真理、有生命、有道路，才会有生命，看到生命的改变。阿门吗？你看法利赛人，他真理懂不懂啊？才懂。他将真理写在额头上，写在袖子上面，但是他没有道路。他是自己的道路，他不是
耶稣基督的道路，说他没有神，说他只有真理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哥林多教会保罗写给他们的：若有人在什么基督里，他就是什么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人，是突然之间。所以今天有14位的弟兄姊妹受洗，今天你抓到个真理，你是突然之间变成什么新造的人，旧事都过去了。神再不纪念你得罪他的地方，你的罪的地方，一切顺眼之间，也就是新造的。所以这是何等喜乐的真理！我们再看下一章，圣经里面有3处的地方讲到突然之间的事情，就是突然之间一个国家，突然之间一个世界，突然之间有一组人，都是讲突然之间的事情。最明显的讲就是挪亚方舟，最近有一套电影叫《挪亚方舟》，很多人去看，对不对？因为它需要有一些效果，所以里面的故事并不是照着圣经来介绍，它要有戏剧性，所以里面很多岂不是符合真理的。但是你到一个电影去看，这也无妨。圣经里面在创世纪第6章讲到一个人叫做挪亚，我们知道这个人，我们从圣经的第6章9到14节，我们一起来读一下来，请。下去来。好，最后2节来，请。挪亚方舟，大家看过电影，基督徒也读过圣经。挪亚方舟是一表一个什么？在创世纪第6章，神特别告诉我们说，在地上只有一个人是义人，他是个完全的人。那这边的义人的意思，就是他对人之间是个义人，他不是在神的面前是义人。他对人没有亏欠，你的老板按时给你薪水，按时没有剥削你，他在这一方面，他对你来讲，他是个义人。你在家里请个菲佣，他做多少小时，你给他多少钱，你给他休息该休息，该给他吃就吃，他是个义人，因为你没有亏待他。但是我们每一个人在神的面前都亏欠神，所以我们在神的面前不会是义人。所以圣经里面有个真理说，世上没有一个是义人，一个都没有。意思不是说我们都不是好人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的对象在神的面前，我们没有一个人是义人，因为我们都亏欠了神。但是我们人与人之间，你可能是在他是个义人，因为你该讲的东西都做到了，你对他来讲是个义人。当然有些地方我们也不是义人，所以义人这个事要了解，免得大家圣经怎么说没有义人？那挪亚是义人，那挪亚不是人吗？不是这个意思。神说挪亚不单只是一个人，他是个完全人。什么意思呢？是完全人呢？就是他愿意遵守他所做讲的话，他言行是一致的，就叫完全人。有人讲话是不算的，讲的是做不到的，那他就不完全，他有缺陷，英文叫做 defect， 有缺口。一件衣服有的地方破掉了，它就不是个完全的衣服，它就是个破的衣服，不管它是小还是大。所以你言行一致就叫做完全。所以这边了解这个背景以后呢，神就要他做一件事情，做一个方舟。你知道这个方舟做了多少年吗？做了120年。你说为什么做这么久的方舟呢？他这一家人做这么大一个方舟，当然
需要这么久的时间？这是第一个实际上的理由。第二个，神为什么要将挪亚做个方舟做这么久呢？因为神希望当时候每一个人都相信神要有洪水来审判，希望每个人都能够进到方舟里面去，所以他有足够的时间给所有人。我们知道挪亚建方舟是建在什么地方呢？根据历史地理跟我们讲，大概是在现在的伊拉克跟土耳其附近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大部分都是什么？都是内地，没有很大的海在那边。他做一条这么大的方舟，人家就会疑问：你怎么拖下海去？你看海这么远，我们现在说的船道，我们现在在台北有一个叫台北港，有没有听过？有听过。盖在哪里啊？巴黎那边近海的。他如果就要台北港盖在忠孝东路，你会觉得很奇怪，对不对？你的船怎么拖下去的？所以你做一条船，你应该在海的旁边，你怎么在内地里面做呢？这个事情，你看挪亚这个人有没有听神的话？他照听，他没有分析这个事情，他没有提醒神，神叫他做什么，他就做了，而且足足做了120年。神为什么要他做120年？刚才我前面讲说，他人手不够，他需要点时间。第三个，神要他所有人都看到这个方舟这个事情，让人都可以进到方舟里面来。第三个很重要的，很多人不了解，神要证明给人看，神说挪亚是义人，是完全人，是没有错的。经过120年，挪亚完全相信神，所以神讲的话证明挪亚是个义人。神跟他讲方舟要怎么盖，多长、多宽、多高，要盖几层，到时候有些哪些不洁净的，哪些洁净的，一个是1，一个是7，他的照样做出来。说挪亚是非常相信神、认识神的人。你让我进到方舟里面来，时间到了，这个方舟洪水最后是泛滥，洪水就要淹没地上所有的人，只有一家人，就是挪亚一家。能够进到什么方舟里？你说弟兄，今天跟受洗的什么关系啊？就是完全是有关系。今天我们也是，我们受洗，我们都变成新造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基督里。那个时候，所有人能够得救的人，能够保持生命的人，他只有在哪里啊？在方舟里。如果他不在方舟里，他就在哪里啊？就海里，就在洪水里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你会发现很多，你跟人家传福音的时候，他说我不信耶稣，但是我也不信其他宗教，我什么都不信的，我信我自己的，我凭良心做事情的。他就不在方舟里，他就是在世界。也跟以前我们考试非题一样，最近不是考完试了吗？这个12年国教啊，对不对？也吵来吵去啊。其实为什么吵来吵去？其实答案很简单。大家都希望付出少少，得到多多。大家都希望我成绩不好，但是我希望建筑。大家都希望我成绩不好，我希望进菲律宾。大家都希望人家都不要进去，我的孩子就要进菲律宾建筑，所以才会想尽办法，对不对？改呀，就付出少少，得到多多，最好不用上班。有司机，有钱，所以如果成绩不好也能进建中，这个建中过了2年后也没人愿意去建中，你知道吧？建中就不叫做建中，所以人的自私的心态都要付出少少，得到多多，所以所有制度是改来改去，改的希望世界上没这种制度，世界上制度很简单，少的东西就比较贵。所以黄金很少，所以它叫什么？垃圾很多，因为它叫什么？如果这个世界将有一天反过来讲，全世界都是黄金，很少垃圾，那垃圾一定很贵，一定很贵的，一定很贵。所以我们人的心态就是希望不劳而获。我们就希望有白吃的午餐。世界上
只有一件事情是不劳而获，也是白吃的午餐，就是在基督里，就是在基督里。你不需要做什么，你只接受这个礼物，你就在基督里。旧事已过，就什么？就突然之间变成新，就是不劳而获。你读书不会有这种事情，昨天是考最后一名，突然之间变成考第一名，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。你昨天是非常穷的，没有失业的，你突然间变成台湾的首富，不会有这种事情。你地上的事情，你根据才干，就是要求，就是付出，但只有一个真理，在基督里就是白白。所以今天所有的弟兄姊妹是4位弟兄姊妹，我们也是白白的在这里。你们突然之间变成新造，方舟也是，并不在乎在方舟里面的人有多伟大，在乎你愿不愿意进入这个方舟。你进入这个方舟，你就是变成新人，你就不在洪水里面，你就是变成得救人。所以方舟其实预表救恩，方舟预表救恩。你必须要在方舟里，不管你长得多厉害、多有本事、多骄傲，你不在方舟里，你就全部被洪水淹没。方舟代表救恩，这是圣经里面最早提到的一件救恩的一个例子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所以当挪亚进到方舟里面，洪水这个水一直泛滥，到挤多久呢？371天，水才开始退去。1年零11天，水才开始退去。然后挪亚出方舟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情要做的就是献祭，叫祭物献给神。献祭是什么意思呢？在创世纪的时候，律法还没有颁布，因为摩西还没有出生，所以献祭的概念是指感谢的意思。那为什么还没有律法，既然写到献上燔祭呢？因为作者是摩西，所以他知道这个事情。但是当时候在挪亚的时候，律法还没有出来，要到摩西的时候律法才出来。所以献祭就表示感谢、感恩。为什么感恩？就不配就要感谢他。如果我今天上班，我上多少小时，给我多少钱，我不会去感谢老板，那是应该给我的嘛。但是他多给我，我就要去谢谢他。因为我只拿100块，今天只要给我200块，我就要谢谢他。所以献祭就是表我们不配，但是神却给了我这个，所以神就跟挪亚立了个约，这个叫挪亚之约。刚才我们读到的创世纪第8章的17、18节里面，神说：“既然是这样子，我就跟你立一个以红为约。”一个彩虹。我们小组里面有一个福音朋友，我们一直希望他能够接受神，能够受洗，他一直不太愿意。后来他说：“我可不可以先读圣经，你们再受洗？”很多弟兄姊妹说：“这个概念很好，但是这个概念是错的。”你会发现很多人读了圣经以后更不信主，因为他一知半解的圣经，他没办法了解。我就跟他讲，小组里面有很多弟兄很可爱，他说：“你们问问叶弟兄，这是好的，就要叫转诊制度。就是你没有办法谈的事情，你要转诊；你做不到的事情，你要转诊。你不要自己拿一头苦干，这不行。”他就来找我，我说我不好。我说为什么不好？我说像读书一样，我是用举例子。我说你小孩子要读书，你送孩子去读书，先将所有的书四书5经读完了以后才去注册，还是先注册再读书啊？他说当然是先注册。我说受洗是先注册的，进入天国，也在慢慢去读圣经，你就比较了解。他说这有什么不一样？我说完全不一样。你受洗以后，你就变成什么？新造。新造的人才能够看得懂圣经。旧造的人看圣经都以自己的角度去看圣经，你是不会懂的。
新造人是从神的角度去看圣经，那就开始了。所以我们很多基督徒常常会讲到说啊，在世上有苦难，有苦难。我不太喜欢讲苦难。你说圣经里面明明讲的，圣经里面讲的重点你没抓到。主耶稣说你们在世上是吧有苦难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下面那一句是什么？在基督里，在我里面有什么？有平安，这才是重点。但是我们不重这重点，我们却不讲那个事情，所以每天讲苦难，苦难，苦难。一信主就弟兄姊妹，你们那边有苦难了，就吓死了。苦难不是神给我们的目的，阿们吗？你必须要在哪里啊？在基督里，你就有什么？神没有说苦难啊，苦难的关，这是佛教讲的。苦海什么？无边，苦，怎么都脱不了苦。人生是很消极，这样子的宗教，也不知道怎么讲啊。这么消极的宗教，还有这么多人这么虔诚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亲爱的朋友，主耶稣讲的是个事实，告诉你地上有什么苦难，但是你可以躲过这个苦难，你要在哪里啊？在基督里，这才是神要告诉我的答案。就像个病人给我看着，我说你满身都是病，病，那就不要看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来到我面前就有救。你看这个病对我来讲是个小 case， 我每天在看。所以这个才是答案，阿们吗？这个病人回去不是想说耶稣跟我说哇，我全身都是病，那就完蛋了。他应该讲后面的答案，哇，这个病对他来讲是个小事。就好像个一个飞机，你不会开的上去，哇，这么多仪表板，开了一个头两个大。那对于会开飞机的人讲很简单，按一下就起飞，你不要按错就是。所以真理为什么培训？圣经为什么教导？因为你不教导，你会看错了点。所以以后我们知道，问题不在苦难，问题是你有没有在基督里，阿们吗？你有在基督里，神说你必定有什么？今天你没有平安，因为你不在基督。今天你为什么淹到？因为你不在方舟。所以我们再看下一章，第二个故事。再看下一章，我们看另外一件事情，跟救恩有关系的，就是出埃及记里面讲的12章里面讲到的逾越节的故事。一个是在挪亚的时代，一个是在摩西的时代。我给大家一个时间的概念，这个读圣经啊，这个时间概念很重要。时间概念不懂，很多事情就会乱掉。到底约非先呢，还是张飞先呢？就弄得很不清楚。你必须要弄清楚。原来张飞是在三国的时候，约非是在宋朝的时候，你才有概念，否则你就是一团糊。当神创造亚当的时候，离开洪水，很少人去了解到底有了多少的时间。就是神创造亚当，从创世第1章。起初，神创造天地，地是空虚混沌，烟灭黑暗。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。神说有光，就有光。从开始，照着形象，按着样式，将亚当造出来。到洪水泛滥的时候，大概隔了多久？其实圣经里面都有答案。答案在哪里呢？有创世纪的第5章的家谱的里面。你算一下，大概是1656年。这个数字不是我查的，是全部读圣经的人都知道这个数字。所以从亚当到洪水泛滥，一共隔了1656年。神重启这个世界，让相信神的人得到新的生命。到了最后到摩西的时候，就是从洪水泛滥到摩西，大概多少时间？得给大家一个概念。我们知道说，从洪水到亚伯拉罕，你回去看创世纪第11章的家谱，你就知道大概是320年。从摩西，从亚伯拉罕到摩西，大概是500年。所以从洪水泛滥到摩西，应该是832年这个时间。神再用救恩来预表一次，就是带以色列人出埃及。
告诉他们，这个故事很长。那今天不是主要讲这个故事，就告诉你，方舟跟救恩有关系，因后逾越节跟救恩有关系。犹太人在埃及为奴，他们神命令摩西叫他们带领离开红海，在离开之前，神做了一件事情，让他们将每一家要宰一只羊羔，杀了以后将羊羔的血涂在他们的门楣跟门框上面。所以我们常常祷告，有时候我们去有些弟兄姊妹信主以后，家里要除偶像，我们就祷告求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洁净这个地方，他的门窗门楣地基角落都要洁净，奉主的名将偶像除掉。我们不是用我们的血气去除掉偶像，而是用神给我们的权柄将这个偶像除掉。今天我们不是用我们人的方法替你们受洗，我们乃是奉主给我们的权柄替你们受洗。阿们吗？不是找个 PhD 来为你受洗，你就比较光辉一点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们是奉主的名，这个权柄来自神，这个权柄给了教会，教会将这个权柄交给受洗的弟兄姊妹。所奉主的名，叫你对入圣父、圣子、圣灵以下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在逾越节的那一天，他们做完这个事情以后，摩西跟亚伦就告诉当时候在埃及的犹太人说：“你们那天晚上，你们必须要这样做，将一个羊杀掉，将那血涂在门窗门里面，你们所有人都要躲在这个涂满血的房子里面。”我想请问大家，有没有人不听的？一定有，就一定有人不听嘛，对不对？今天传福音，班上传福音，有人听，有人不听嘛。所以也有犹太人不相信这个事情，没有做这个事情。那犹太人在埃及430年，他有没有埃及的朋友啊？一定有嘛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埃及人相信这个事情啊？一定也有，是不是？这是读经的背后的真理。有犹太人不相信，对不对？就像教会培训，也有人不来的，那也有不是我们教会的，他愿意来培训的，都有。这是人。所以问题不在乎你是什么人，问题是你会照着神的吩咐进到方舟里，或者进到这个屋子里。只要在这个屋子里，他就是什么？行照。所以犹太人不进到这个屋子里，他不相信这个事情，他的长子一样被击杀。出埃及的人，他相信这个事情，因为他觉得这个，他有些朋友是犹太人，他觉得他讲的话很好，我就相信这个事情。我那天晚上就带了我的长子来到这个屋子里面，就可以被击杀呀。所以当出埃及的时候，圣经特别记载一件事情。他带了所有的埃及的财宝，还有很多闲杂人等。有没有看到这个字啊？什么叫闲杂人等？本来不是犹太人，因为相信这件事情，他们愿意跟随犹太人进到这个屋子里面。所以这个屋涂满血的屋，就是预表救恩。所以今天我们不在乎你有多少做多少事情。是在乎你有没有在基督里。如果你在基督里，就是什么？已过，都变成什么？是。这就是我们常常提到的逾越节的故事。所以方舟代表救恩是个预表，逾越节是代表救恩，是个预表。今天14位弟兄姊妹受洗，就是你从世界里转到耶稣基督里，也就是个救恩。我们再看最后一个例子，前面讲了3个例子，前面讲2个例子，就是总共有3个例子讲到救恩有关系。当然，整本圣经都跟救恩有关系，但是有3件事情是必须要了解。就像圣经里面有很多的预言，有人统计过，这圣经里面很多的预言有1万多个预言。但是大家公认的有590个预言是重大的预言，从人创造世界里面有590个预言，这圣经里面是重大事件。那到底到现在有多少预言已经
验证呢？多少预言就是变成事实呢？有很权威的圣经学者去注意这个事情，大家公认一个数字，就570件重大事件已经怎么完成。那现在还有20件预言是正在发展、正在推行、正在应验。所以这个预言里面就有很多的预言还没有开始。590件，有570件应验，还有20件。这20件主要是哪一些呢？就是讲到我们主耶稣讲到的国攻大国，民攻大民。将来必定有什么饥荒，还有什么地震。这个预言开始了，但还没最高峰。所以就跟大家讲，这个世界战乱北不停。所以我常常跟培训的弟兄姊妹讲说，我们都很有爱心。神啊，你要世界和平，真理不是这样子。因为人到罪恶的时候，越来越罪恶的时候，这个世界的人会越来越自私，人会越来越坏，也会越来越想做坏事。人的心里面全想的都是恶。所以神告诉我们说，将来有一天，这个世界是一定走向灭亡，不是神要它走向灭亡，是罪要带人走向灭亡，阿们吗？所以我们必须要将那罪除掉。所以基督徒不是看环境，环境是在乱，但是乱的环境里面，你才看得出来，你跟一般人不一样。我们最近很流行的就是。大家都在讲同性恋，对不对？现在医界也在讲同性恋，教会也在讲同性恋，引了很多同性恋者。以前是不能做牧师的，现在很多教派就协调了，圣公会协调，长老会协调。这个美国长老会最近在发布消息，同性恋也可以做牧者。上次有个同性恋为他儿子，有一个牧师为他儿子是同性恋，在教会主办婚礼，就被主教开除了。已经不符合圣经，但是言论的压力太大了。现在你有恢复啊，先协调，人要生存就要协调。但是神说不是，我们必须要站在神的立场，阿们吗？世人都反对，不符合神的，我就反对。这就是认识真理。不是人多讲，声音大我就服你的，是神怎么说我们怎么做，阿们吗？所以今天有些受洗的弟兄姊妹，这个议题一定会碰到的。你的同事会跟你是基督徒站着同性恋吗？你是基督徒，你怎么样吗？真理清楚了，就没有试探，就是真理不清楚，试探下来的。神创造的夫妻是一男一女，阿们吗？不是双方，不是三方，也不是四方，有个四方八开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都听不懂这个笑话，对不对？你们知道什么叫四方八开吗？所以今天我们在活在地上，我们进入到新的生命里面，你不要以为说我一切都是为怎么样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但是我会告诉你，如果你在基督里，你必定有平安，阿们吗？所以我们也不要想说这个世界会和平，那个是世界选美小姐讲的话。每个选美的家家，你有什么愿望？我要世界大同。那个不是教会讲的话，阿们吗？这个国家会越来什么越乱，这个世界会越来越乱，那就是人生没盼望了。对，神就让你告诉你，在地上是没盼望的，你必须要在耶稣基督里，阿们吗？这是我们人的希望。你离开了耶稣基督，你在地上盼望，你要大家和睦，你要夫妻和睦。问题不是在你夫妻有没有和睦，你夫妻有没有在耶稣基督里，阿们吗？很多佛教徒，对不对？他没有出家的，我们大陆就出了个和尚，那个是一个尼姑。有时候我们跟他同步电梯啊，我看到他，我就看
我开始看到他，哇，我比他差很多，哇，他都很有礼貌，低着头低低的，哇，我还是看到人家就是仰抱着头来看，对不对？因为年纪大了，颈椎也会退化，就低头族了，常常肩膀痛，这边痛那边痛。所以专业知识告诉我，你看东西应该是抬额头的位置比较高一点，这才是预防颈椎酸痛的方法之一。很多人不知道打电脑啊，这边痛那边痛。啊，有一次我就看，他在人的面前就做得很好。哇，有一次不小心给我看到，在他以为旁边没有人，哦，那个表现是超过我想象不到的范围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人心里面想的都是什么？神都知道。我们都很多都作假的。所以耶稣基督意思什么？环境虽然越来越不好，更要你来依靠这个神，让这个神成为你一生的帮助。我们只有在神的里面，你不能要求你老板怎么样，你也不能要求你家人怎么样，你要在耶稣基督。神说：“我一定为你开一条又新又活的道路。”阿们吗？我们会有这种经验，我们不是在这边长在上面乱讲一通的，不是讲我没有经过事情。我们以前工在医院里面也是一样啊，对大家都排斥你啊。你信耶稣，他知道你信耶稣啊，对不对？以前我的老师不是史伯成弟兄自己说吗？人家说他叫做这个迷耶稣迷，对不对？以前那个是早期的时候，这个国民政府的时候，这个聚集就要进去有这个叫警备司令部的，对不对？这么多人聚集，那马上警备司令冲进来了，对不对？就拉走啊，拉到监狱里面去啊！啊，人家来跟他讲，说这个人啊，耶稣迷，看到耶稣他就什么都忘记了，人家会讽刺你的。你吃饭时祷告啊，对不对？大概你也不能一个人躲在旁边呢，就做孤单老人也不行啊。基督徒要进入社会啊，阿妹吗？整桌都不是基督徒，你是基督徒，糟糕了，我拿个便当，走也不是不走，人家要劳业过来，那怎么办呢？要祷告了，对不对？不祷告就心里面不平安，那怎么办呢？摸摸鼻子哦。如果你真的祷告啊，主啊，感谢你，今天都不信耶稣，求主你祝福他们。我们从来不敢做这个事情。那有时到教会传福音了，说啊，老王你要不来传福音呢？这个老王记性很好的，但是老叶，我跟你讲，你说你是基督徒，有一次我们坐在一起吃饭，你都不祷告，他起来定你的罪，阿门吗？所以问题不在你怎么做，问题你有没有认识神。我认识神，我就祷告。你要取笑我，随便，对不对？你要讽刺我，随便。我们今天做基督徒，一定有在难处里面。你家里是第一个信主的，一定有难处里面。你的丈夫不信，他就笑；你的太太不信，他就笑；你的父母不信，他就笑；你的老板不信，他就取笑你。所以这就是世界的苦难，阿门吗？但是如果你在基督里，你就什么有平安，那个就是你的 power， 你知道吗？那就是你的能力。我以前在宗教院的时候，我们有个西餐厅，我还记得就是那个西餐厅里面，那个只有医生才能进去。所以每次我去下面去的时候，那个是20几年前的事情，民国78年的时候，我每次进去呢，我很想进去，因为那个很舒服，也有冷气。大众的地方很嘈杂，我希望中午能够吃个饭休息一下。但是我有个难处，因为都是医生在那边，也不能一个人一个桌子，也没有 VIP 都没有，你必须要跟他们在一起吃饭。祷告就变成我的很大的痛苦。我到底怎么祷？我祷告，他们一定取笑我。如果我不祷告，我心里不平安，因为我要感谢神赐我这个饮食。哎呀，斟酌来斟酌去，所以有时中午都不吃饭，不是禁食，是害怕不吃饭。哎呀，有一次啊，我突然醒过来，我在基督里，我就什么新造的人了。我有一次特别过去里面跟每个坐一阵，我就跟他说：“哎，王医师，我是基督徒，你知道吗？陈医师，我是基督徒，我每跟他握手，将我的名片拿出去，从此以后就没这烦恼了。我就大摇大摆的去吃饭，大摇大摆的祷告，阿门吗？所以整个医院都知道我是基督徒。还有一个好处，7月份的时候，院长拜班的时候，我所有主任都要去，就我不用去。
主人说啊，老爷不要了，他拜耶稣的，对不对？其他人都被抓去了。那里面有一个主人，他也是基督徒，他就问我说：“主任，你有什么秘诀？”我说：“秀你的身份吧，不要明显试探，你不要再躲来躲去嘛。你就是在方舟里的救恩里面，阿门吗？你就是这个涂满了血的房子里，你就是新造的人。当耶稣基督来到地上的时候，马太福音1章，天使加百列跟玛利亚说：“你要怀孕，因着圣灵怀孕，生一个孩子，你要帮他取名字，叫做耶稣。耶稣的意思就是他要将他的百姓从罪恶里面拯救出来。所以我们是基督徒，我们就是耶稣徒。神要将我们从罪恶里面拯救出来，就像我们在方舟里面，神要在方舟里面的人都能得到拯救。在这个窗门被涂满了血的地方，我们不能够得到拯救。所以第3次最大的一次的分别，受尽就是分别为圣，我们归给神。所以今天很多人姊妹觉得我今天进去出来很高兴，他唱的是一个非常快乐，其实都是表面的事情。心里面最大的一个真理就是你已经分别了，阿们吗？你分别归给了神。如果你这个事情了解，你真的会一生来爱耶稣，你会一生来追随耶稣。如果你不了解这个事情，你是看表面的东西，哦，今天很快乐，那再过几天怎么不快乐呢？哦，今天好多人关心我，很多人跟我 give me 5， 我 give me 10，对不对？那怎么过了几个礼拜都没人 give me 5呢？因为你看到的是外面的东西，你最主要看到的，你的心已经是新造，阿们吗？就是以后都变成新的。外面的环境有苦难，但是你在基督里面，我们都有苦难。讲道有没有苦难呢？有苦难，对不对？什么苦难呢？很多事情在讲道上，有人讲的不好，有人讲的好，对不对？那到底我好还是不好？你也不能这样问他，对不对？那都有苦难啊，对不对？你在讲道的人，他就说你是讲员呢，讲员什么都要会啊，对不对？而讲员都不能做错事情啊，我们压力很大，对不对？自己讲个笑话，大家不笑，你看看。这个热到满身都是啊！我太太说你要学那个 John Austin， 对不对？你看他西装穿起来都要扣起来，那你都不扣西装，就看起来好像没有很庄重，是不是这样？我在想 ，John Austin 跟我不一样啊，他185，对不对？75公斤，我是178、82公斤，对不对？你西装扣不起来啊，对不对？扣起来举不起来啊，对不对？我不能学他呢，我还想学这个攀岩的，学不来，对不对？有压力，会有压力。我们读经有压力，我讲得到，他的符不符合神有压力。有时候我觉得讲得很好，但神说你别要我，没有，我要你讲，你没有讲，也不敢讲。有人觉得说你讲得不好，神说我觉得你很好，今天该讲的就讲。因为今天你不是参加道德研习班，你是要明白圣经神要我说什么。有些东西我也不太想讲啊，这么严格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你必须要在基督里啊，真的没有协调余地，你才是新造的人。我再跟你讲，世界上会越来越乱，这句话听到很多弟兄姊妹可能不舒服。但这是真理，阿们吗？这是真理。如果世界越来越好，教会就越好了。就是因为世界越来越乱，只有基督里有平安，所以教会才会有人进来，阿们吗？你以为同性恋挡得住吗？我跟你讲，挡不住的，神一早就知道的事情。今天的问题来了，问题不在那些不听的人相信同性恋。问题是为主站住的教会有没有对同性恋讲得清楚？阿们吗？这是真理。神一早知道有同性恋的，因为他不知道，突然间发生同性恋，神一早就知道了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但神今天要我们知道，教会到底有没有守住我给你的立场？
所以自古以来都有这个问题。但是我们今天有没有为神守住这个？所以你会受到其他的人庇护，你会受到其他不欢迎你，但是我们当然不能高低自用，因为带人进入耶稣里面最早的一步就是爱，用爱去爱他。但是爱不是所有的总结，只有在基督里才是所有的总结。阿门。在挪亚的时候，有很多人讲爱，但是他不在方舟里所有的淹死。在逾越节那天，很多人也在讲爱，但他不在那个涂满血的屋子里，也全部被击毙。今天世界上也是一样，第三次，很多人也在讲爱，但是如果你不在基督里，你就是要被审判，这是真的。我们没有办法协调，我不能跟你讲说，你不在基督里，也不一定要协调，那我就讲异端。或者跟你讲，除了耶稣还有其他救恩，我就在讲异端。我就跟你讲说，世界会越来越和平，只要我们祷告就越来越和平，那我就在讲谎话。不是，就算因为世界上会越来越乱，国攻打国，民攻打民，有地震有风灾。主耶稣说，当人没有盼望的时候，人死就来。所以在我们还没有盼望的时候，我们一个家庭脚步传福音，阿门吗？因为时间不多了，太平的时间越来越少了，所以我们要家庭传福音。你长辈还没有信主吗？你不要说爱到最后还没有信主，他就走向灭亡。你这个爱反而害死了他。你应该想尽办法祷告，求神拯救你的父母，阿门吗？你的孩子长大了，千万不要做世上的父母。世上的父母有个错误的观念，哎呀，我孩子啊，他自由了，他想做什么了。你错了，你做父母的，你信了耶稣，你知道这个神是真的，你知道将来会审判的。你不在方舟里就会被淹死的，你不会将你的孩子拉到方舟里面去吗？如果你没有这个决心，就表示说你根本不相信这个事情。你怎么可能让你的孩子自己做主张呢？你一定要求你的孩子，爸爸妈妈爱你，但你必须要在基督里。你今天穿什么衣服，父母亲给你自由；你读什么学校也给你自由。但是在信仰方面，你必须要在耶稣基督里，阿门吗？做父母的千万不要说，那小孩子长大了随便他了，你将来跟神交战。这是错误的观念，你知道吗？你以为是爱你的小孩，尊重你的小孩，其实你是害死你的小孩。今天你说爱我，你一定告诉他，只有在方舟，只有在涂满血的房子，只有在耶稣基督里才是什么新造的，就是什么已过。什么叫救世呢？就是死亡、审判，就是救世。什么都已过了，就是审判、死亡不在你身上了，你都变成什么新造的？什么叫新造呢？有永远的福分，与神在一起的新造。我们再看下一章。这是最后一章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在基督里，我们也必须要住在基督里。今天在这个世界上面是会越来越乱。刚才姊妹讲得很好，伊拉克在打仗，多少基督徒被逼迫？请问大家，这些被逼迫的基督徒，他是自愿的还是被逼的？被环境逼的。但是最后他们要进到耶稣基督里，他是自愿的，是被逼的？自愿。环境越恶劣，信主人越多。你知道回教国家里面现在最凶猛的是谁呢？就是伊朗。但伊朗现在是基督徒最多的地方，都在兴旺，但是我们很少注意这件事情。我们大部分注意什么事情呢？注意这个联考啦，对不对？注意立法院啊，下一次选总统是谁啦？选里长是谁啦？我们很少注意基督教的事情，是这些事情往站注意。现在全部回教国家里面，最兴旺的是伊朗。5大洲里面，人的生活最苦难的就是非洲。但是非洲是20世纪信主人是最多的地方，阿门吗？全世界最舒服的地方叫做欧洲，但是欧洲是
最少人信耶稣的地方。现在，所以你就知道什么叫做苦，世上有苦难，在耶稣基督里有平安。你以为非洲人苦难很多，但是他们都在耶稣基督。我昨天看那个小小见证，我讲我们就结束今天，他们都是回教穆斯林，他在非洲奈及，他的儿子是一个很糟糕的人，但是他信了耶稣，真的改变。你的一个人信了耶稣，整个村里面都是排斥他、侮辱他、打他、殴他，连他父母都不要他，让他赶走。这个孩子去到另外一个村庄里面，也有基督徒村呢，他在那边做这个守卫，在教会做守卫，就维持治安。你知道，慢慢，他对神更认识的时候，他做了牧师，整个村里面就改变。他的父母知道这个事情，他说：“我的儿子以前坏到极点，现在信了耶稣，怎么改变了呢？”他的父母去看他，发现基督才是真神。他们一家，整个村族所有人都信耶稣。CWN 记者去访问他们：“你住在这些地方，难道不怕被逼害吗？难道不怕被杀掉吗？”这个老先生，我看他那个读书不多，他是个老农民。他说：“我在基督里，我就有平安。外面的逼迫对我来讲一点价值都没有。所以不是因为环境太好，不是世界太平了，有人去信耶稣，是因为环境越来越不好，人的罪越来越厉害，所以人才需要耶稣。阿们吗？有病的人才需要什么？全部都没有病的，一直祷告，主啊，让台湾所有的病都没有了，那我第一个就要失业。不会的，那个不是真理，那个是选举时候的口号。我们一起低头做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透过挪亚，透过摩西，透过耶稣基督，让我们认识何为真理。你就是救恩，方舟就是救恩，涂满血的、满窗满面的房子就是救恩，在耶稣基督里就是救恩，也就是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今天我们有这么多的弟兄姊妹加入这个新的行列里面，但愿这个平安一直跟随他们，直到见你的面。我感谢你，奉耶稣基督的名。